2002年7月7日，时值盛夏，连云港市的一处建筑工地上，挖掘机正在轰鸣地工作着，司机正在调整好铲子的位置，准备按下操作杆。谁也没想到的是，这一铲竟然带来无尽的意外和惊喜。随着一声木板破碎的声音，地层中出现了一座长宽近10米的西汉古墓。考古学家对古墓进行了抢救性发掘，让考古学家始料未及的是，其中一口木棺中竟然出土了一具保存完好的不腐女尸。更为恐怖的是，打开棺木的一刹那，这具女尸竟然发出了一声令现场所有人都毛骨悚然的呻吟声。女尸名叫林慧萍，身长1.6米，死亡时年龄在60岁左右。出土时大部分皮肤已经变成棕褐色，但依然保存完好，并且还有一定的弹性，头皮上的毛孔依稀可见，手部和足部的每根指头也都清晰无比。专家在对女尸进行解剖分析时，发现女尸的内脏器官都结构完整，并且纹理清晰。让专家不解的是，就算尸体保存得再好，这也是一具尸体呀，一具尸体怎么能够发出声音呢？就在专家一筹莫展之际，女尸墓室中的保存环境引起了他们的注意。根据发掘现场工作人员回忆，打开棺木时，女尸全身被一种褐黄色的棺液浸泡着。专家研究发现，连云港地势低洼，女尸在下葬后不久，墓室就遭遇了大面积的海水倒灌。在漫长的2000多年的时间里，陪伴她的只有这满满的一棺液体。保存完好的尸身在漫长的时间中已经完全适应了棺液中的保存环境，但是在打开棺木的时候，女尸从棺液中被抬出，已经2000多年没有接触过空气的女尸肺部在大气压的作用下重新进入了空气，空气在进入呼吸道的过程中引发了声带的震动，发出了类似于呻吟的响声。挖开道士坟墓的那一刻，所有人都倒吸了一口凉气。他的尸体不但没有腐烂，还鲜活如初，这就是道家辟谷的力量吗？关注看见微信公众号，回复不腐男尸，你就知道了。